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33真乐活》，我是 Iris 朱思红。那么今天啊，我想跟爸爸妈妈们探讨的呢是关于宝宝睡眠的问题。那其实呢，我们之前的节目当中也聊到过孩子的这个喝奶的问题啊。那就其实宝宝作为一个新生儿来说哈，虽然感觉吃和睡是他的这个本能的需求，但是为什么说这个人类幼崽可能在自然界当中呢是最笨的小家伙呢？就是因为它虽然是他的本能的一部分啊，但是呢，睡眠和吃对于孩子来说依然是需要借助大人的力量来帮助他形成一个比较规律的习惯的。那么睡眠呢，其实对于孩子来说，这个重要性是非常非常大的。那即便是对于大人而言，我们可以试想一下，如果一天没休息好，可能第二天就没有精神，对吧？注意力无法集中。那如果连续几天都睡不好的话，可能就会形成一个更加疲惫的一个状态，工作状态会非常的这个差，然后呢效率会非常的低，甚至呢如果这个情况持续下去的话，会影响到我们的健康。那对于大人，对于这个机能很健全的这个成人来说，睡眠的重要性尚且如此。那对于孩子来说，当然就更加的不言而喻了。对于孩子的这个生长发育呢，睡眠是非常重要的，尤其对于他们的脑部的发育，更是显得至关重要。那么有研究显示啊，这个睡眠呢，在睡眠状态之下呢，孩子的这个生长激素的分泌会比他醒着的时候要多出3倍之多，而且呢，与此同时，这个促进宝宝的肌肉去发育发展的这种激素呢，在睡眠的时候也显得尤为的旺盛。所以呢，如果睡眠比较好的孩子，我们可以看到他可能会以更快的这个速度成长得更为的茁壮啊，而且呢，对之后他的这些大动作的发育也是起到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打了一个坚实的基础的作用。那么睡眠对于孩子还有一个特别大的影响，就是体现在这个脑部的这个发育了。那么就有一些专家呢做了一个实验啊，针对216个新生的宝宝呢，他们是这样做实验的，就是用这种所谓的这种手指玩偶啊，然后呢给这216个小宝宝呢去进行一些这种小的技能呀，或者是一些玩法，去教他们。那普遍呢就是平均下来每个孩子学习3种啊，是3种。那么之后呢，在这216个孩子当中呢，在睡眠方面出现了2种情况，一个呢就是在学习了之后，可能经过4个小时的这个玩耍，然后呢就大大的睡了一觉的这些孩子，还有另外一批呢，就是可能只是进行了一个小憩，很多可能连半个小时都没有达到啊。那么这明显就分成了2部分这个不同睡眠状况的孩子。那最后研究显示呢，这个经过了长时间睡眠的孩子，他们基本上这3个本领当中，平均能够掌握1.5个。而那些睡眠不太达标或者睡得非常少的这些孩子呢，最终可以说是1个都没有记住。那么通过这样一个实验，我们可以特别直观地了解到，睡眠对于孩子的这个脑部发育啊、记忆力的这个发展啊，是有着重要的作用的。那同时呢，我们也看到就有很多的这个研究证明啊，就是说这个孩子的这个大脑在睡觉的时候，绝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整合白天所接受到的资讯，进行相关的重组啊、整理啊，才能够成为这种真正的知识和信息被孩子所接收。所以呢，也可以看到这个比较充足的睡眠对于孩子去认知这个世界，去发展他的这个知识呀，或者说相关的一些这种认知，然后接收信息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们说了这么多，睡眠对于孩子的这个身体以及脑部的这些生长发育有着重大的作用之外呢，那我们就要聊到，如果说孩子缺乏睡眠的话，会有什么样的负面的影响呢？首先呢，就是孩子的免疫力会下降，像我们了解到免疫细胞呀、T 细胞呀，还有这个单核白血球的功能都会有所减弱。那么长期睡眠的不规律呢，还会影响到孩子的这种注意力呀、记忆力呀，包括这个运动机能等等方面的这种衰减。也就是说，在这些方面，他们可能都会弱于睡眠比较足的这些孩子们。那么有一些孩子可能在后来会发生像有多动症，或者是这个学习能力
明显是比较弱的哈，然后呢，或者他比较易怒，情绪很暴躁，都有可能跟长期的睡眠不足有关。而睡眠不足呢，更可怕的是它会在未来长期之内会影响孩子，会形成一些慢性的这种危害。那比如说呢，像这些睡眠不足的孩子，到了成年之后，他这个身患肥胖呀，或者是高血压呀，像这样一类慢性疾病的风险也会大于这种睡眠是比较好的这些孩子的。所以我们由此可以看到睡眠的这个不足对于孩子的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我们要尽量的规避掉这样子的风险。那么要说起来呢，关于孩子的睡眠问题，其实主要是集中在2个环节，一个是入睡时间，一个呢就是睡眠的长度。那像这个入睡时间我们有一个大概的一个概念可以去参考一下因为有很多孩子会睡得比较早一点，可能7、8点就睡了，有的呢可能要到个9点、10点就睡了。那到底哪一个才是更符合标准的呢？实际上我们可以来参考这样一个大概的数据，就是说有研究显示呢，这个孩子的生长激素它分泌最为旺盛呢，是在晚上的10点到这个凌晨1点这几个小时之内。所以呢，就是说如果孩子的这个睡眠能够涵盖住他的这个生长激素分泌最为旺盛的黄金时期的话，应该说应该是最事半功倍的了。接下来就要说这个睡眠的时长了，这个呢就要细化一下了，因为在这个不同月龄的孩子他这个睡眠的情况是不一样的。我们先来说一说这个0到3个月的新生宝宝那按照这个标准来说呢，最好是可以达到14到17个小时，这是一个推荐的时长。但是呢，基于这个最低的14个小时和17个小时这个最高线其实在这2个数字有一些波动，都是正常的。比如说睡11到13个小时或者18到19个小时都是 OK 的。那只要说宝宝这个该吃的时候他就醒来吃了，这些呢就只要保证他的这个正常的生理需求，那都是非常不错的。所以家长也不需要太纠结于这个睡眠的时间。那其实在0到3个月的宝宝呢，他是完全是可以说就是吃了睡，睡了吃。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其实我个人是觉得吧，宝宝呢他饿了，他起来他吸奶那吮吸对他来说也是一个特别特别耗费体力的事情。我们经常说使出了吃奶的劲儿，其实一点都不夸张。尤其对于这么小的宝宝而言，喝奶是一个特别特别耗费体力的事儿。所以呢，他可能喝完一顿奶，他就觉得哎呦我好累，我要睡觉了，于是呢就又睡了，睡了一会儿呢又饿了。所以呢，基本上在0到3个月的宝宝，他可能每天要吃8到12顿奶。那么呢，就可以说是这个睡觉和喝奶不断的在一个一个的这样切换也是一个非常单调的一个循环。但是呢，这种情况可能在慢慢的6周之后会有所改善了。这个阶段呢，其实还有一点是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尽量不要让宝宝趴着睡，因为这个动作对于这个新生宝宝来说呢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甚至有可能会造成孩子的这种不明原因的猝死。为什么呢？比如说他向下趴着，他脸朝下了，那万一说他的面部完全贴合了床面的话，他的小脖子的发育没有很完善，很有可能他没有足够的力量把小脸挪开，那么就会造成这种就是憋闷的情况，有可能会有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所以呢，爸爸妈妈如果说您已经把孩子安放在了这个小床上呀，或者已经安顿好了但是也千万不要撒手了，定时的10几分钟、20分钟进来看一看，来看看宝宝的这个睡觉的姿势是不是正确。那另外呢，在这个阶段，孩子在睡觉的过程当中还会出现一种情况，就是惊跳。惊跳是什么呢？就是孩子睡着睡着突然咚一下，就好像惊了一下这样子那往往的小宝宝在经过这一下之后，基本上都会醒过来，因为他其实会把自己吓到。那么其实惊跳反应呢，在一定程度上也是影响到宝宝这个睡眠质量的一个算是一个生理反应这也是由于宝宝他年龄比较小，有一些这种神经发育没有太完善导致的。那其实惊跳反应有一个特别好的可以应对它的方法，就是用这种包裹式的睡袋或者是这种包巾，把宝宝的小胳膊小腿稍微裹得紧一点。当然呢，也不能把它勒得太紧就是稍微把它裹起来一些。这样子呢，宝宝在惊跳的时候浮动不至于太大，而且呢，它会一直有一种被
抱着的那种感觉，被包着他就会比较有安全感，会比较安心。所以呢，这个爸爸妈妈们可以考虑呢，给宝宝准备一些这样子的辅助他睡觉的这种包巾或者是睡袋。那么这个包巾和睡袋除了可以防惊跳以外呢，它还有一个作用，就是说相对来说比较安全，比被子呀这些单子毯子对于新生宝宝来说要安全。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裹在宝宝身上，它是不容易移位的嘛。但是呢，像这种毯子呀或者是被子呀，就有可能宝宝蹬着，就盖到脸上去了，就容易出现我们刚才说的这种导致宝宝憋气或者是让他有窒息的这种风险。另外呢，还有一点想要提醒这个0到3个月的宝宝的家长朋友们啊，有的时候呢，好像宝宝睡着睡着稍微哼唧一下，然后好像哭了，然后爸爸妈妈就赶紧抱起来，就特别煞有介事的要把他哄一哄啊。但实际上呢，这一点呢也不是一个科学的应对的方法。实际上有的时候宝宝可能是处在一个浅睡状态，就像我们有的时候睡着睡着说个梦话呀，哼唧一下呀，其实是不自知的。但是如果这个时候，比如说你哼唧了一下，或者说了个梦话，旁边人嘿，你还行吗？你还好着吗？那可能我就真的醒了，对不对？其实宝宝也是一样的。那如果爸爸妈妈们听到宝宝有这种小哼唧呀、小呓语呀，其实这个时候就可以拍一拍，先不要急着把他抱起来。也许宝宝这会儿还是处在一个睡眠状态的，那么也许通过这样子轻轻的安抚宝宝，就可以重新再进入到睡眠当中。如果你这个时候抱起来，有的时候反而适得其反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说到这个4到12个月宝宝的这个睡眠的时间了。那么刚才我们说到这个0到3个月的，应该是在14到17个小时是理想的睡眠时间啊。那到了这个4到12个月的时候呢，睡眠的时间会有所递减，这个区间呢也从这个14到17个小时变成了13到15个小时左右，也就是说这个上限和下限都各减少了2个小时。那到了这个阶段的宝宝呢，他的这个睡眠可能已经开始慢慢的出现一些节律啊，可能在睡觉这个方面让爸妈操心的这个情况会稍微减少一些。但是呢，这个孩子一般都是从6个月左右开始长牙，那一要长牙的话呢，就经常会在晚上就出现，因为他的这个牙龈会特别的不舒服，然后就会哭闹不止。所以呢，很多时候呢，这个到了6个月左右的宝宝在长牙的时候，他睡不好，他昼夜都是感觉寝食难安的，所以呢，也可能会出现一些这种体重掉秤的情况。那尤其是晚上睡觉呢，他就很有可能因为这个牙龈的不舒服，要长牙的这种不适感，以及他对于父母这种更深的这种依赖感，然后不停的这个频繁的夜醒哭闹啊。那所以呢，在这个阶段呢，如果真的是因为长牙的原因呢，爸爸妈妈也不妨多给孩子一些拥抱，帮忙哄睡一下呀，多陪伴一下，也不要说一定要强行的你应该有这个睡眠的这个规律啦，不要指望我了。那其实呢，宝宝这个时候确实就跟一个生病的人一样，他需要更多的关心和安慰。那另外呢，在这个时候呢，其实还可以试着尝试给宝宝建立一个更加科学的一个睡眠的规则啊，一个就是程序。比如说呢，在睡觉之前呢，可以有一个先是洗个澡呀，或者是呢先讲个睡前故事，然后呢再听听歌、唱唱歌，然后关灯哄睡。有一个这个程序，其实它就是一个仪式感。那每次一进到这个程序之内的时候呢，宝宝就知道我该睡觉了，我要进入状态了。所以呢，这个4到12个月的孩子呢，爸爸妈妈就可以考虑让孩子通过仪式感，能够有一个渐渐的自主睡眠的一个过程了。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说的就是这个1到2岁的孩子的这个睡眠了。那这个阶段的孩子呢，睡眠的时长相较于之前的那个阶段又有所这个缩短了啊，一般在11到14个小时是最为推荐的一个睡眠时长了。那么1到2岁的孩子呢，他这个和大人沟通的能力也有所加强啦，所以呢，他们是不是困了，可能会有更多的信号有助于父母去判断。比如说他会更加的粘人呀，或者他更加的暴躁了呀，或者他对于玩具觉得好无聊，就整个人就表现出来那种好像有点厌世的那种感觉啊，那就足以说明他已经是比较疲惫了。但是呢，有一点这个家长朋友一定要注意哈，有一些孩子呢，他
其实白天的时候应该有小睡的啊，但是如果他错过了这个小睡，到了晚上他显得格外的兴奋，您可千万不要误读了这份兴奋啊！有些家长觉得，哎呦，这白天不睡觉，晚上这还劲儿挺大哈。实际上呢，他这会儿已经是过度疲劳了。那最好不要出现这种过度疲劳的这种情况，因为他的入睡很难，而且这个入睡之后的睡眠质量也不太能够得到保证。所以呢，尽量还是要保证这个阶段的孩子呢，在白天有1到2次的小睡。那么随着他慢慢的这个年龄的增长呢，小睡的次数有可能会从2次变成1次，但最好能够保证这1次的睡眠，以保证他晚上的这个睡眠质量会更好一些。那说了这么多呢，我们基本上了解了0到2岁的宝宝应该怎么睡才能睡得更好，爸爸妈妈们应该注意哪一些点啊？那我相信呢，应该说是有了一个基本的关于宝宝睡眠的概念。但是我相信在实际过程当中呢，很多妈妈是被一个问题啊，就是特别困扰的，就是这个孩子昼夜颠倒了，就是白天使劲儿睡，晚上怎么都不睡。可是这个问题呢，就会把大人熬得不行。实际上呢，这就牵扯到了一个概念，叫昼夜节律。这个昼夜节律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我们广告之后继续回来聊。Hello， 欢迎回来！您正在收看的是《33真乐活》，我是 Iris 朱思红。那我们接着上一节留下的这个悬念啊，昼夜节律到底是什么？来聊一聊。那其实呢，昼夜节律呢，说白了就是我们经常说的这个所谓的生物钟啊。那我们白天呢，其实我们的身体对于光呢，这个还是比较敏感的。那么白天的时候光线充足，我们的身体呢也是处在一个比较活跃、比较清醒的状态。所以白天我们总是有比较好的这个状态呀，比较高的效率呀，去做这个工作或者是去生活。但是呢，一旦夜幕降临的话呢，慢慢的我们好像就进入到一个疲惫、困倦的一个状态，就是要睡觉了啊。那其实呢，对于孩子来说，他的这个昼夜节律呢，并没有这么完善，所以呢，很多这个小宝宝他其实是没有这个昼夜节律的概念的，这需要我们大人去帮忙培养一下。那么其实呢，昼夜节律在宝宝大概6周的时候开始发展，那要等到3到6个月大的时候呢，才会形成一个相对来说比较稳定的这种睡眠醒来这样的一个规律和节奏啊。那么新生宝宝这个睡眠最大的特点就是没有特点，他可能在任何一个时间睡过去，也有可能在任何一个时间醒过来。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爸爸妈妈们也不要过于去强求，我一定要培养孩子要准点醒、准点睡。那这个时候是完全不适合的。我之前就看过一个让我觉得特别痛心的一个案例啊，就是说呢，网上其实有这样一个甚至形成组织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不断的在倡导说要让爸爸妈妈们帮助孩子去很好的形成一个睡眠习惯，从而解放爸爸妈妈，也给孩子培养一个很好的从小培养一个这个有规律的这种作息啊。但是呢，他们并没有强调什么年龄段的孩子适合这样的培养。所以呢，有一个妈妈参加了这个群以后，就把她新生的宝宝想要给他建立一个所谓的规律的睡眠，然后呢，晚上就把这个孩子放到自己的小床上，让他自己睡。那么群里的妈妈跟这个参与实验的妈妈就说就说孩子不管怎么哭，你都不要去管他，他一会儿就会睡着的。然后这个妈妈通过监控就在隔壁房间看着自家的孩子，孩子就使劲狂哭不止呀。但是这个妈妈始终都没有进去看她的孩子。群里头的其他的人也在不断的分享自己所谓的经验，没关系，再等一会儿他就睡着了。可是当这个妈妈通过监控发现自己的孩子不动了的时候，她进房间一看，孩子已经不在了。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个孩子太小了，然后他大哭不止。一方面呢，就是因为他睡不着，还有一个特别致命的是，他的小脚被这个床的这个边边被这个缝隙卡住了，而他没有足够的能力翻过身来，孩子就这样在妈妈的监控之下，活活的被憋死了。所以呢，我觉得通过这样一个案例，我当时看了，我特别痛心，也特别气愤。这就完全是家长急于想要让孩子所谓的好像有一种自主的能力，然后呢，急于让自己可以摆脱要去帮助孩子睡眠的这样的一种好像很操劳的一种状态，这是非常自私、非常不负责任的，但是却让孩子付出了这么惨痛的一个代价。
所以呢，我觉得作为父母来说，真的不要急于求成，还是要以孩子的这个生长发育的一个自然的一个过程哈，然后去顺应这样的自然的过程，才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关于这个昼夜节律呢，其实还有一点就是在睡觉之前，不要让孩子过度的兴奋，也不要去有过度这种刺激的行为，这样子呢是不太利于他以一个平静的状态去进入睡眠的。与此同时呢，就是如果说这个宝宝呢，他可能因为他年龄比较小，所以他这个自我安抚的能力是比较弱的，他可能没有办法很快的平静下来，没有办法进入到睡眠状态，还是需要爸爸妈妈去给予辅助。那比如说用这种襁褓呀、包巾把它包好，我们刚才也谈到，或者呢就是用一个安抚奶嘴呀，或者是用这种所谓的叫白噪音，我不知道爸爸妈妈有没有这个概念啊？它是噪音的一种，但是呢听起来就有点像我们电视里头之前放雪花点的那种声音，它其实是能够很好的帮助人安静平静下来的。那通过这些辅助手段呢，也许是很有效的，可以帮助孩子平静下来，慢慢的进入到一个睡眠状态的。那度过了这个新生儿阶段的之后呢，宝宝的这个睡眠状态会有一个重大的飞跃。那这个时候呢，爸爸妈妈应该就可以非常欣喜的看到孩子在睡眠方面呢有了很多的进步了，相对来说呢，可能压力也会小一些。那么一般呢，他这个慢慢的一些规律也开始形成，比如说这个睡眠的时间比较一致啦，或者是这个睡眠的长度好像也有了一定的规律啊。所以呢，其实这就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爸爸妈妈也不用过于的去操心。那么其实在这个昼夜节律的这个问题上呢，我觉得很大程度上有的时候是爸爸妈妈的操作失误会导致宝宝有这种昼夜颠倒的情况。那比如说呢，我之前就有一个朋友哈，我白天的时候去拜访他，就发现他家里头所有的窗帘都拉得严严的，然后呢跟我说话都是这样小声的，小声点，宝宝在睡觉。其实呢，这样做是特别不利于孩子去建立白天和晚上这种概念的。因为呢，白天的时候就是应该有白天的样子啊，就像我们午睡的时候，那有的时候还放个歌呀什么的，对吧？或者是我们在一个相对来说还有一些这种客观的其他的这种声音的状态下，我们依然是可以进行休息的。那白天就是应该有白天的氛围，所以呢，即便宝宝在白天睡觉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就是窗帘打开，然后呢进行我们日常的这种交谈呀或者活动，哪怕就是有一些这种洗洗涮涮呀，或者是用一下吹风机呀什么的，这些都是正常的。不用控制一个特别安静，然后去制造一个假象，好像现在很安静，现在天已经黑了，那宝宝他就意识不到现在是白天。那相反呢，如果说到了晚上的话呢，就可以说尽量的去让环境更安静、更静谧一些。那通过这样子的这种客观条件的客观环境的这种调配呢，让孩子更好的建立关于白天和晚上的这种概念，慢慢的也就会有一些这个昼夜节律的产生了。那与此同时呢，宝宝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其实呢，爸爸妈妈还可以给创造一个更加好的条件啊。那我们就是通过研究发现呢，就是孩子睡觉最好的一个环境呢，大概这个温度是在20到25摄氏度，湿度呢在50%到60%是最好的。那如果说孩子整个的这个睡眠的状态都是非常好的啊，从他的这个时长呀到睡眠的质量啊都非常好，那这个时候呢，爸爸妈妈不妨就可以进行一些进阶的训练啦，可以让宝宝尝试着看能不能单独入睡。那实际上呢，这个宝宝在这个整个这个睡眠习惯的培养的过程当中呢，一开始肯定是离不开爸爸妈妈的。但是呢，如果爸爸妈妈一开始就有这种培养宝宝去单独睡眠，为之后的这个可以给他分床分房，然后打基础的话呢，那不妨一开始就试着让宝宝在自己的小床上睡觉。如果实在达不到的话，要跟你一起睡到大床上，就一定要注意一点，就是要用那种床中床，把孩子和大人隔开，以防发生意外。因为你大人睡熟了以后，一个翻身把孩子压在身体底下呀，这种情况是很难规避掉的。所以呢，要通过这样的方式，尽量的把宝宝圈在一个非常安全的范围之内。
那我们还要提醒一句啊，就是虽然说这个婴幼儿时期呢，就是多睡对于孩子的生长发育是有很多的好处的，但是呢，这个人和人之间是存在这个差异性的啊，所以呢，也不能就是非常刻板的说，我一定要你睡到多少个小时，或者说你没有睡够多少个小时，我就非常的焦虑。只要您的孩子在睡眠之后，在白天的时间之内，他表现出来他是开心的，他的状态是积极的，是活跃的。那就应该说他是睡足了的，是满足了他自身的生理需要的。所以呢，爸爸妈妈们呢，其实也可以就是非常激动的去调试自己的心态啊，主要还是根据自家宝宝的情况来。那么还要强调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哈，就是这个安全问题。我们看到在新西兰呢，每年是有40到50个孩子会发生这种在婴儿床猝死的这种情况的。当然这个真的是让人觉得特别痛心，但实际上呢，这些情况在很大程度上，只要爸爸妈妈们多操一个心，是不会发生的。那我记得我在上这个产前课的时候呢，这个老师就告诉我们说啊，新生儿宝宝就像刚刚我们也提到的，他的机能发育的根本就是无从去应对所有的这种外来带来的一些哪怕是很小的隐患，比如说他的婴儿床上现在放了一个枕头，或者是放了一个毛巾被，对他来说都有可能是致命的风险。所以呢，这个宝宝在最开始的时候，如果他有自己的小床，床上什么都不要放。这个时候也别说什么睡头型啊什么的，其实我觉得近些年来关于睡头型的这个说法呢，已经慢慢的被大家就屏蔽掉了啊。首先从审美上来说，这个大扁头就不好看另外呢，就是这个睡头型也不是一个科学的一个说法，因为孩子的这个颅骨的发育，它是一个很自然的过程，慢慢的就会变成一个很浑圆的一个状态了，比较好看。如果说真的到后期了，这个头型真的是需要通过外力去进行一些矫正的话，那也是要通过这个专业的一些比如说专家呀、医生给相应的建议，才去采取相应的这个措施的。那另外呢，就是有一点还想给爸爸妈妈们说的呢，就是说这个照顾孩子其实真的是非常累人的，尤其说我们很难规避掉有一些孩子确实昼夜睡颠倒，或者他晚上就频繁的夜醒、频繁的闹这样的情况。那我之前呢，我有一个这个朋友，就是也是夫妻俩哈，他们的这个大宝就让他们在这个睡眠问题上真的是挠破头的这种烦恼呀。我就记得当时去看他们的时候，他们就两口子顶着2个大黑眼圈，然后就说真的太生无可恋了，这孩子晚上就不睡觉，把人能熬死。所以呢，其实如果这种情况发生了的话，那也是没办法一时半会儿就通过1、2天的调整就能够调整过来的。所以呢，爸爸妈妈们只能说是尽量的照顾好自己，然后调节好自己的这个作息，才能够有更好的这个状态去照顾宝宝。所以呢，一旦有休息的时间，最好就给自己补充一下体力，不要再去忙着做什么家务或者一些可做可不做的事情啊，还是要为自己争取一些时间。毕竟您才是孩子最坚强的后盾。好的，那今天呢，就宝宝的睡眠问题呢，我们给大家进行了一种比较普适的概念的普及啊，包括爸爸妈妈们应该注意些什么，应该怎样做。那希望呢，宝宝们都可以甜睡一晚，爸爸妈妈们呢，也不至于因为孩子的睡眠不好而过于的焦虑，过于的劳累。那今天的33真乐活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喽。